我是铁道理想拍摄的，我在108年3月9号嘉义站，时间是7分，所拍摄的是2124次，2123次进入3线看到嘉义的12829加183为下圈呢。各位观看，都相片干嘛在你都点不到这个片。大家跑的是2184次进入3线看到进入呢，183加129为下圈呢。前日本四国的原装，对吧？也是我的爱车，现在的唯一消耗爱车的。终于被我遇到了，对吧？183加129为下圈了。以前的前日本四国才会为下耗的原装，现在都卸妆了。哇，超感动的啊！因为830加1.189为下圈，然后这边是快木造车厢，对，小火车，阿里山小火车。这相片干嘛咱都点不到，人家拜拜。前日本四国的原装就那样子见。